壮观了吧。它煮的好，颜色都炒的好看。嗯，漂亮哈。嗯，好吃。我说嘛，煮的熟就完，煮的好的很，跟最近肉煮的也模一样，炒也炒的好，煮的好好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现在我跟妈妈来到了金山寺哈，今天是一个大日子嘛。才昨天的时候，那个我的粉丝姐姐就告诉我了，因为这连续三天的话，这边要办桌，我跟妈妈马不停蹄的就过来了。我刚刚到，我们在如今很壮观。你先去读经哈，先读经。待会儿吃点凉的啊。好，谢谢。好，可以坐吗？那我就不要坐，站着。太壮观了吧！中午有一些供桌，这些供品呢、啊，这些素菜都可以供，跟大家分享。分享的，自己跟妈妈可以留下来用个简餐。嗯好，谢谢你。有饭，有米粉，有这些素菜，大家一人拿个碗，可以吃点，盛一点米粉，一点饭，然后加点菜，所以这边。哇，好棒哦！嗯，好，欢迎了哈。嗯，谢谢你哦，谢。我妈今天好开心哦，今天是个特别的日子啊。所以拜观音菩萨的有三个重要的节日：2月19观音生日，6月19观音成道纪念日，还是成佛成仙。9月19是他出家的纪念日，这三个日子特别重要，要记得。谢谢你，不会哇，讲得太好了，欢迎。那我们一年一次的这个6月17到19的梁皇超拔法会，可以对我们的往生的长者、历代的祖先、冤亲债主、阴灵，还有特定对象，可以来给他们超度。来报名超度，然后有他的往生莲位，来给他们法师来诵经，来给他们祈福，也对我们的杨氏的子孙有庇荫。是，比如说你是历代的祖先呐、啊，还是往生的长者特定对象啦、啊，我们往生的父母亲啦、啊，这些的哈、哦，我们都有报名的话，为他来超度，所以这个都有一个往生莲位可以来报名参加。每一年的6月17到19。初一十五全部都有来啊，我妈必须要来。我们都有法会啊，也都有这些。妈妈一大早起来，初一十五一大早起来沐浴更衣，然后7点半就到这里。然后穿那么漂亮的衣服，对不对？哎呀，红，红火火的衣服了，火的红代表热情。代表有活力是吧？对。这边还有这个绿豆汤都有啊。妈，下午多紧做的。好，亮点哈。好，好，他开心了，他很开心了。妈妈70几年来第一次，今天这个是个重大的日子。嗯，明天是观世音菩萨生日。嗯，我晓得。对，你认识阿姨啊？好像有曾看过。常来就跟着来的就不要回去了。那阿弥陀佛，他就是不想回去啊，现在在这边习惯了。对，一样有免费的嘛，全天供应的哦，半碗就好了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好不好吃啊？好吃。找不到他，我妈这么厉害哦。对呀、啊，这混得这么熟哦。跑了两趟了。有的吃。他很厉害哈、哦。18桌啊，今天。哇塞！明天24。哇哈哈！妈，明天24。今天4点多还是有18桌，4点多也有。4点钟还有18桌。哦。阿姨，那到时候你再帮忙端菜哈。4点多的。4点钟帮忙端菜。4点多。好。哎呦！我妈人家以前的梦想就是要去庙里面当志工。好勤劳哦，我妈好勤劳哦。对呀、啊。初一十五他都来。我知道，我看过。你看过他哈，很熟哈。有人人哈。真的。现在就是吃午餐的时间哈。哇，好丰盛呢，我看到好多。然后以前的话都是摆大桌哈，大家围在一起，那更壮观了。因为现在是疫情嘛，就是变成了自助式的，这样的话比较卫生了。因为疫情毕竟还没有结束。哇，好丰盛哦，南瓜。妈妈，这个你拿没有？拿了。这样太多了。哦。
这是什么？我不知道这是什么。嗯，好。还有汤，麻汤一起拿，装好的直接拿就好了。哦，筷子等一下，麻汁这还有，还有装正了。哦，你装不下了吗？嗯。哦，装一包嘛。汤你们拿了没？姐带我们去吃野餐。对啊，吃吃菜就是。真正的野餐了、啊。嗯。吃饭喽！吃饭了。你要吃？这个菜还蛮好吃的哈、哦，这个、菜煮的蛮好吃的。有菜还没开始吃，慢慢来。嗯，南瓜好吃，好吃，南瓜好吃。嗯，跟我一样就好吃。对哈，它籽好，颜色都炒的好看。嗯，漂亮哈。嗯，好吃哈，好吃哈。嗯，这个好吃。对呀、啊，这个是素的那个素肉。嗯。很好吃，这个好吃姐。对，我昨天吃我就觉得这家的素素很好。嗯，可以。嗯，然后嗯，我妈都是眨眼就不见，眨眼就不见。你看啊，我妈嘞？那里。她在讲哈、哦。嗯。哇，好凉哦！下午诵经又开始喽。哦，南无哦，我想想，南无观世音。这边就是南无观世音菩萨，然后还有看到南无观世音菩萨，再一次，南无观世音菩萨，对，喊一声观世音菩萨，再一次，对，棒好棒，这个。小心！啊，等一下，还要收购凤梨木耳，麻油的，我闻到了。啊，看一下，人多力量大，瞬间就被我们搬过来了。晚餐，这是我们的晚餐。看一下，好丰盛。谢谢。香啊，嗯，麻油的，超级好吃。谢谢。好了，大家都大包小包的带回去，我妈她很珍惜这个食物啊，她觉得是开过光的，这个食物吃了很好。我说嘛，煮的熟就啊，煮的好得很，跟最近楼煮的一模一样，炒也炒得好。三层肉哈，哎呀，煮的好好吃，味道也好，颜色也炒得好看。好吧，今天在金山寺忙了一整天，然后我真的很佩服我妈，真的诵经三个多小时，但是我呢就是在默默的在那边等她，知道吗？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要去洗澡了。不是的，像你光念这，好吧，就不录了，他们是永远讲不完的。好，拜拜。